今仔日早起，咱先来关心一个上新的消息。巴西伫6月份庆祝天主教圣诞的期间，热气球是真受欢迎的活动之一。不过，伫当地时间2日透早，说是发生有热气球向伫空中倒毁了后，弹落落来，造成8人死亡，13人受伤。 在21个星期，热气球向在空中倒毁了后落落去了后，气球失去分离，再人掉落就亲像火球共款，为空中弄向地面。翕影片人也为原本的欢喜加速，行行气球。这意外发生在巴西南部圣卡塔琳娜州的有名景点普拉亚格兰德。当地时间2日早起，造成8人死亡，活落来13人被送去病院救治。 Estamos aqui na cidade de Praia Grande, onde estamos atendendo uma ocorrência de queda de balão, na qual estavam presentes 21 pessoas, sendo dessas, 8 em óbito e 13 com vida, que foram encaminhadas aos hospitais da região. 真侪救援人员赶去现场搜救，现场人表示，热气球的驾驶员想要下降热气球，而且伫接近地面时阵，赶紧叫乘客跳崖逃生。不过部分乘客无安尼做，了火势搁较猛，热气球也落个真紧。巴西总统普拉指示会协助受害者甲家属。圣卡塔琳娜州长梅洛是表示，会调查意外发生的原因。根据了解，热气球是巴西第6月庆祝天主教圣诞期间的热门活动之一。公司新闻新竹报编辑。